未杜绝冤案恐龙法官及政治干扰，落实真正的司法改革。台湾陪审团协会展开司法改革六都巡回记者会，今日首站从台南出发，邀请各地方民代加入支持行列。会中市议员谢龙介更请出布袋戏友黑白郎君相挺，判司法黑白分明。台湾陪审团协会也将在5月5号号召民众上海道游行，表达诉求。希望未来这个陪审团的制度会当呢。输在台湾的司法，亲像小弟乌白龙君同款，会当乌白分明。台湾陪审团协会理事长张进表示，由于参选制中的职业法官会影响、干扰甚至控制国民法官对于审判的认定，加上国民法官不熟悉法律专业，因而容易受到引导。三个法官跟六个国民法官一起审的时候，因为六个国民法官不懂法律，很容易被三个职业法官去影响，所以在国民法官之下就会造成什么？最后啊，通通还是职业法官的意见，人民的意见会不见。相较之下，陪审团制度不仅可以弥补职业法官缺乏社会经验、不知民间疾苦的问题，还能避免受到政治力介入，进而杜绝恐龙法官、打手法官与贪污法官。当陪审员在做认定事实的时候，法官是不能进去的，不能进去，也不能影响的。这样子被案子才能够是真正是人民的意志。但实行陪审制可以解决贪污法官、恐龙法官跟打手法官的问题，这三个问题解决了，其实台湾的司法就会变得很清明。当采用陪审制之后，法官的过劳问题可以解决，一旦法官不要写判决书，他的工作量会大幅的减少，解决了法官工时超长过劳的问题。土木结构技师龚雪博士郭元土也相当认同陪审制度，他提到台湾为什么这些政治人物他要选之前都赞成陪审制，可是选后都不赞成呢？因为他不能控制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权力，他的权力可以掌握在手上，所以他们现在现行的政府他也不希望这样。会后谢龙介也请出黑白郎君，呼吁所有受到司法迫害、对改革失望的苦难者，大家能共同在5月5日上海道游行，一起推动陪审团制度。你若是受尽万难的苦难者，大家走上街头推动陪审团的制度，让中华民国司法制度会更加清明、更加进步。记者朱兆台采访报道。